为什么不开灯？不要开灯哦，烧那个鸡蛋很容易坏。这是我最想介绍的花生，主根茎叶给小孩子喝汤啊，小孩子比较容易长高长大，听说是这样子。这棵大枯木啊，我把它称为 Starbucks。早晨或黄昏的时候，就遇到这只恐龙，我的好朋友，恐龙。我是刘克襄，我来自台湾，我是一位自然书写创作者。8月初的时候，我是受邀南大 ACWP 的邀请，来这里进行4个月的访问。那这个4个月呢，我会跟南大喜欢创作的学生做交流，同时也跟新加坡的市民、喜欢文艺的市民一起来踏青，然后来交流一些我们对自然生态环境的一些意见。我每天早上都会穿过这座很多科技大楼林立的街道，前往我的哲学小径。那我的哲学小径包括了一座森林、一座池塘，还有草原。那穿过这个山谷，这个科技大楼的林立的山谷，通常会有一种很现代文明的感觉。可是你真的深入其境，然后不到5分钟以后，就进到一座真正的原始森林，那是非常奇妙的、非常美好的一种现代都市的一种洗礼。因为我这4个月我住的地方是 One North， 我也很想在我住的地方周遭不远的，就像每一个人住家，它的旁边总是会有一个 Nature Park 或者一个小公园。我能不能在这样的地方找到一个定点观察？有一次就意外的发现，森林之后是一座小池塘。哇，这个池塘也提供我另外一种环境的想象。这棵大枯木我把它称为 Starbucks， 这个水塘的 Starbucks， 因为这个大枯木从早上到黄昏，常常会停栖着不同的鸟种在这里。我大概记录过大概有20-30种。那现在停的是一只白喉翡翠，还有2只斑鸠。那以前的最高纪录还停过9只的这个蓝喉的 Bee Eater， 还有3只八哥。那我最惊喜是刚刚那个白喉翡翠，今天看到一只固定的，有时候来停3只，3只那种很漂亮的 Kingfish 在那里。到了10月候鸟来的时候，我想象着这个 Starbucks 我这个沼泽的这个 Starbucks 会有多热闹这是绿色的爬虫我们给它一个中文名字叫做绿鬣蜥。我在这一座池塘看到它的时候，其实是非常兴奋的，但我以为它是本地种，那回家一查，发现不是它在新加坡也是外来种，可能是某一个人他曾经养过的一只宠物。但它虽然像恐龙，可是它是 vegetarian 的动物，就是说它只吃嫩草、嫩叶、嫩花它不会去捕食动物。譬如我们看到前面这个黄色的水含羞草，又或者更里面的一些杂草，一些水边的，我相信都是它长久待在这里的一个原因。所以说我从1个月前来遇到它，一直到现在，每2-3天，早晨或黄昏的时候，就遇到这只恐龙，我的好朋友恐龙。我穿过新加坡黑白屋，穿过去，结果就来到一座草原，就是现在我坐的这个地方。哇，这个地方又是另外一个世界。黄昏的时候就躺在这里，看那些鸟飞来飞去，或者有一些人经过这里骑脚踏车或走过的，也要去下班的，看到他们这样子的一个工作结束的一天，其实也是蛮愉快的。然后这个草原的周遭，这个季节，你会看到野牡丹花，或者是新加坡常见的那种有一点橘红色的无忧花，在你旁边盛开着。
它有一种缓慢跟从容，我反而在新加坡找到，这是我难以想象的。在一个高度文明、当代现代化，我居然可以找到这样的空间，一座森林，一座池塘，接着一片草原。我这样的哲学小径，我要回到台湾，都恐怕不一定找得到。那新加坡的规划，因为它考虑到2个很大的，就是第一个是它的绿地不多，然后岛又不是那么的大，那它就要有效率、高密度的运用。那这种有效率、高密度的利用是让我大开眼界。因为譬如说它的木栈廊道那样子的一种大量的 canopy 的这种由上往下的建设，以及把廊道之间的连结那种复杂度跟精致度我是在其他大都会比较少看到的。可是，在红树林那又是另一种，红树林要把木栈廊道穿进红树林，然后在那边做一些艺术装置，或者这些木栈廊道一直不断的弯进去那不只是长度的问题，那是经费预算你愿不愿意花费的问题因为那要花不少钱在这里面，然后又不伤害环境。第二个又要考量到天候，你不是盖完就没事了，盖完后要维修，还有是天灾，像飓风台风这种天灾暴雨，常常会使得木栈道损毁，乃至于日晒雨淋都有可能。那这样子的话，你就要不断的维修，花很多的钱。那这方面，我觉得新加坡第一个，它天然气候可能会比较好一些。那另外一个是，它也愿意花钱在这种木栈廊道的修护跟维护上。我想这个基本上就是因为这个城市它有在对自然进行一定程度的保护这个保护应该说是比较成功的。我觉得保护不只是保护而已，保护应该有更多的生态教育，这个阶段性应该需要的。我们怎么去看 otter 带来的问题？我们怎样去保护 otter 会去跑到水池里面把人家一家水池吃光？这些问题都应该开始可以讨论了啦。当它变成一个麻烦的时候，因为我们有成熟的讨论、成熟的认识的时候，比较容易取得共识。但是目前这样的讨论并没有在我以为的这个城市所大家都知道。另外一个问题是，红雨季到处可看到，可是有一些地方，像 Lakeside 我就没有看过。那为什么有些地方去，有些地方不去？这是个很有趣的问题。我觉得原基不只是一个自然保育成功样板我们应该可以从它身上去学习认识一只野生的鸡，它跟这个环境正在进行什么样的互动，很好玩。你看香港，因为禽流感，所以香港的小朋友看到的鸡，他们只看过麦当劳那种鸡，没有羽毛的鸡。如果说叫小朋友，香港小朋友、新加坡小朋友画一只鸡，新加坡小朋友一定画很多的羽毛。每一个城市的菜市场，对我来讲都是一个生活博物馆。我每到一个地方，先逛它的菜市场，我就能够比较了解地方风物。这是我最想介绍的花生台湾的我们一般吃花生都吃花生的壳里面的花生米，可是，在新加坡这边让我最感兴趣的、最有意思的是，它的壳连根带叶。后来才知道说原来主根茎叶给小孩子喝汤小孩子比较容易长高长大，听说是这样子。这个是我比较觉得不可思议的。这样整个卖这在台湾完全没有无法想象。大家后来很多人说，我们小时候以前这样吃没想到这里还有这样的传统。玻璃好，老炸玻璃较好无？无较好因为我是看到他那个卖的店里面有那个牌子，写周氏鸡蛋，然后卖40年。周氏鸡蛋是新加坡在双溪部落湿地南边的农场生产出来的，这对我来讲意义很重要在地自产自销，甚至可以运输卖到外面去。这样的鸡蛋对我来讲，它就很有意思。
所以我就会去跟阿婆多认识聊天。她为什么要卖这个鸡蛋？哦，原来她可能在年轻的时候就已经卖习惯。那包括阿婆的身体健康啊，顺便问一下，跟阿婆聊天不能只买鸡蛋，为什么不开灯？不要开灯哦，烧那个鸡蛋很容易坏。像阿婆，她还有另外一个学问，她不用灯光，开灯是这样子暗一点的话，她不是生意不好，暗暗的哦，因为暗一点，所以鸡蛋怎么样，就不用照射，就比较不容易坏。好，来去哦，好多谢，好，是啊，好来去，干。新加坡虽然大家知道它比较不是一个农业的国家嘛，因为地小，主要是居住人。可是我们可以从小小的一点点的农业去了解到过去的新加坡以及未来的新加坡。什么叫未来？物品，比如香蕉，它有好多种，我们去做实验，知道哪一种香蕉是比较耐地球暖化、气候变迁的。我觉得一个比较开发的国家，或者是一个它可能没有这样的农地去生产的国家，它还是可以做这样的一种实验室的研究农作物，来提供给农业的大国跟他做交流，提供技术，什么样东西可以再种下去，可以继续生产量会更多。我们现在常常讲说要长居、旅居一个地方，一定要跟市场接触。你如果永远去跟超市，永远去跟那些便利商店，你是没办法进到他生活最核心。你到新加坡没有进入斯巴萨，那我觉得你也没有到过新加坡。还要玩来玩去，对呀。